8月15号，在江苏启东长江码头，由启东中原海运海工建造的新一代自升式海上风电安装船完工，正式亮相。眼前这艘拥有4条大长腿的海工装备，就是由启东中原海运海工为船东定制的首艘 NG20000型风电安装船。这艘船不仅身高腿长，而且力大无穷。它拥有5600平方米的甲板面积，有效载荷超过17600吨，主吊起重能力超过2500吨，能胜任多种主流风机的安装工作。是目前技术规格较高的新一代自升式海上风电安装船。我们这个项目的装腿高度是120米，可以在70米水域进行作业，可以同时运输7台15兆瓦的分机的安装和作业。另外一个特点就是自动化程度高，信号采集点达到了10431个，这个要比同类型的项目要多出4000个点。除了智能化程度高，绿色环保也是该船的一大特点。这艘风电安装船引入甲醇双燃料系统，同时增加了电池储能系统，以最大程度实现节能减排。总共配置有820块电池，电池的总容量达到了5000千瓦，这就相当于一台中大型的柴油机的容量，大大的降低了船的燃油消耗。